上大学。我有一个月挣1000元，每面，因为我家面不够吃。为了能够读书，他每天要翻过4座大山前往学校，一来一回就要花掉5个小时。但马百娟并不觉得累，眼神里反而充满了光。她来到一家小卖部，用平时1毛1毛攒下来的零花钱买了4个本子和2支铅笔，然后兴高采烈地前往学校。马百娟所在的学校一共有5名学生和1个老师，但2年级的学生却只有2个。课堂上的马百娟学习非常认真，所以她的成绩也总是名列前茅。她特别喜欢上语文课，因为在里面可以学到更多知识。但今天语文课的内容却让她一脸茫然，因为她听到的老师关于我的家乡的描述，却和这个贫穷的大山毫不相干。农民叔叔爷爷们套着毛驴车去集市上赶集，现在在柏油马路上